级汽车。健身计划。好好吃啊。好满足啊。我每天都要这么快乐。都吃完了，那就再去买一点吧。这个门怎么变窄了？哎呀，这下怎么办啊？白老虎、开心虎，你们快过来！我被卡住了。开心虎，我们快帮帮皮皮吧。一、二，皮皮，过度肥胖会影响你的健康。怪不得我总是觉得不太舒服。看来你需要一个完美的健身计划。召唤超级汽车。出租车，梦幻美食车，超级汽车出动，健康运动，健康饮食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我准备好了。我想吃蜂蜜蛋糕和巧克力汉堡包、甜甜圈还有冰淇淋，美味的零食在哪里？全掉进我的嘴里。你看我圆圆胖胖的大肚皮，跑几步就会没力气。别难过，别伤心，别放弃，快来锻炼身体，释放压力。啦啦啦啦啦啦啦！这扇门再也卡不住我了！哟吼！哦耶！超级汽车，最强升级！有趣的水上乐园。哥哥，我热。哇，今天的温度好高呀，看来我们需要找一个凉快的地方。去哪里好呢？我想起来了，公园边上有一个大泳池，我们可以去那里游泳。
哇，大泳池，那一定很凉快吧？哥哥，我准备好了，我们快去游泳吧。现在就出发。白老虎，开心虎，你们要去哪里呀？我们要去一个很凉快的地方。对，那里有很大的泳池。哇，我也要去。这么热的天气，你们要去哪儿？我们要去一个很凉快很凉快的地方，那里有一个很大很大的泳池。啊，我也要去。皮皮，要不要加入我们呀？我们要去一个很凉快很凉快很凉快的地方，那里有一个很大很大很大的泳池哦。比吃雪糕还凉快吗？当然了，快来吧。这就是你们说的很大很凉快的泳池吗？看起来破破烂烂的，一点都不凉快呢。白老虎，你是不是记错了？哥哥，怎么会这样啊？我也不知道。别失望，让超级汽车来帮忙吧。召唤超级汽车。螺旋洒水车，七彩搅拌车，交给我们吧！超级汽车出动！搅拌车是魔术师，破旧的泳池我来维修。转转大滚筒，咕噜咕噜，咕噜噜，咕噜噜，转啊转呀，七彩的水泥变变变，泳池变成彩虹色。哇，好漂亮呀！我是洒水车，大大水箱，空空的泳池我来装满，喷出大水珠，哗啦哗啦，哗啦啦，哗啦啦，喷呀喷呀，泳池泳池装满了，大家快来玩水吧！大家玩的可真开心，想不想更开心一点呢？想，来吧！变呀变呀，话题出现，变呀变。水上乐园，喷呀喷呀，朵朵浪花，喷呀喷呀，下雨了。魔法魔法真神奇，炎炎夏日快乐无比。耶！超级汽车，最强升级，陨石袭击。我听说这次的流星雨是100年才出现一次的哦，真的好期待呀！根据我的调查，贝勒森林就是最好的观测点。那我们快点走吧！快点！到了到了，就是这。我来搭帐篷，我们来准备食物。我来组装望远镜。
皮皮小心！嘿，流星雨观察小队，准备 ，Go！ 看见流星雨时，一定要记得许愿哦。哥哥，这个是什么？不好，是一颗着火的超大陨石。超大？有这么大吗？根据计算，比一栋房子还大。让我看看这颗陨石要飞到哪里去呢？是贝勒森林。贝勒森林有危险，是时候召唤超级汽车了。雪碧挖掘机，装甲消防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你们也是来看流星雨的吗？看什么流星雨啊？快跑，你们有危险。没错，有一颗带火的超大陨石正朝这边飞来。没时间了，大家快走吧。哼，我不信，一定是你们搞错了。我们还要许愿呢。真的有大火球。大家往这边跑。是准备好战斗，守护森林的安全。挖掘机大大铲子有力气，有力气，举石头瞄准目标甩出去，要用力，飞呀飞，大大石头击碎你，一个接一个发射，陨石打不坏。看我的消防车，灭火救援最无敌，最无敌！超目标，水枪大炮准备好，准备好！砰砰砰，大大水球熄灭你，一个接一个发射，哎呀，大火灭不掉。怎么办？陨石越来越近了。我们再试一次吧。我们一起上。加速度，石头旋转飞出去，好快啊！加能量。球变大喷出去，好强啊！大陨石轰隆轰隆被击碎，变成小小的火球，哗啦哗啦被熄灭。我们成功了！太好了，贝勒森林安全了！超级汽车，最强升级。